Hello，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收诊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再打开旁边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也帮我按个赞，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谢谢大家，我们现在正式开始。好，我们今天来聊一个你我每天都在做，却可能完全不了解的事情——睡眠。不知道你有没有算过，一个普通人如果活到大概80、90岁，他一生中有36%的时间，也就是整整32年，都是在睡梦中度过的。你想象一下，32年，这有多久？这可以让你从一个呱呱坠地的婴儿长大成人，读完书，找到工作，甚至可能都结婚生子了。这么长一段时间，我们竟然都花在睡觉上。但吊诡的是，我们总是觉得，哎呀，少睡一点没关系啦，事情比较重要，对吧？熬夜赶报告，追剧追到天亮，我们理所当然的牺牲睡眠，好像睡觉就是在浪费生命，跟不上这个快节奏的世界。今天这支影片就是要从科学的角度彻底颠覆你对睡眠的看法。OK， 我们先来看看这句，哇，这句话真的很呛诶。发明电灯的大天才汤马斯·爱迪生说：“睡眠是可耻的时间浪费。”这句话其实完美的抓住了我们现代社会，特别是那种拼命三郎文化的精髓。我们好像真的发动了一场对抗睡眠的战争，把睡得少当成一种荣誉勋章。你是不是也听过有人炫耀说：“我昨天只睡3小时，好像这样就代表他特别努力、特别有价值、特别成功？”但真的是这样吗？今天我们就要从科学的角度来看看这场战争的代价到底有多大，以及我们又该如何与睡眠和解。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路线图。首先，我们会看看人类对睡眠的态度是如何从崇敬变成敌视的。接着，我们会潜入你的大脑，看看它在你睡着时到底在忙些什么不可思议的工作。再来，我们会计算一下睡眠债的惊人成本，它如何从各方面侵蚀你的健康。然后我会给你一些科学实证，马上能用的方法，让你睡得更好。最后，我们会聊聊睡眠科学的最新领域——睡眠与心理健康的惊人连结。那我们就马上开始第一部分吧。好的，第1章对睡眠的战争。诶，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夸张？战争耶！但你仔细想一想，从古到今，我们看待睡眠的方式，真的可以说是有了180度的大转变。OK， 我们直接来看这张对比图，左右两边真的天差地远。你看左边前工业时代，大文豪莎士比亚把睡眠形容成什么？大自然的温柔护士，哇，听起来多美！它是一种温柔的力量，来抚慰我们疲惫的心灵。另一位剧作家也说，睡眠是将健康与我们的身体紧紧连接在一起的黄金锁链。你看当时的人是多么地崇敬睡眠，把它看成是一种神圣的疗愈身心的过程。但你再把视线移到右边，现代社会画风完全变了。英国的铁娘子柴切尔夫人，她直接说睡眠是给懦夫的。然后，如果你看过电影《华尔街》，那个经典角色高登·该科，他的名言是什么？金钱永不眠。这个巨大的转变，其实很大程度上就是从工业革命还有爱迪生发明电灯泡开始的。电灯的发明真的太关键了，它让我们彻底打破了几千年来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自然规律。我们人类第一次拥有了24小时不打烊的能力，从那一刻开始，黑夜就不再是休息的信号了，反而变成了生产力的延伸。于是，睡眠就从一个我们需要尊重的伙伴，变成了一个我们需要去征服、去压缩的敌人。我们现在顶多就是容忍自己需要睡觉，甚至心底还觉得，哎，这是一种病，是一种阻碍我成功的缺陷。最好能有什么药可以让我不用睡觉？你说对吧？既然我们现代人这么瞧不起睡眠，那很多人就会问啦，所以睡觉的时候，我们到底在干嘛？感觉就是躺在那边，什么都没做啊，不吃、不喝、不社交，这不就是纯粹在浪费时间吗？如果你也这么想，那接下来这部分你真的要仔细听了，因为我要告诉你，当你以为全身都在休息的时候，你的大脑其实正在值一场超级重要的夜间大夜班。
科学家对于我们到底为什么要睡觉这件事，其实主要有3种理论，我们一个一个来拆解。第一，修复理论，这个很好理解，对吧？就像你手机用了一天要充电一样，我们白天消耗掉的能量、磨损的细胞，晚上睡觉的时候，身体就会启动一个维修模式，把它们修补回来。这个理论其实从古希腊的亚里士多德时代就有了，而且现在有越来越多的科学证据支持它。科学家发现，在我们睡觉的时候，大脑里有超级多的基因会被打开，而这些基因正好就是负责身体修复跟新陈代谢的，所以睡觉就像是我们身体的维修站。第二个理论听起来也蛮有道理的，叫做节约能量理论。睡觉不动当然可以省能量嘛，但是科学家一算，发现事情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一个晚上睡满8小时，跟你整晚醒着，但是也没干嘛，就躺在那边滑手机好了。你猜猜这样可以省下多少能量？答案是110大卡。110大卡是什么概念？差不多就是一个热狗面包，就这样。你想想看，这合理吗？我们的老祖宗会为了省下区一个面包的热量，演化出这种长达8小时、完全失去知觉、外面有什么猛兽来都不知道的超危险行为吗？这风险跟回报完全不成比例嘛。所以这个理论现在大部分科学家都觉得，可能性真的不高啦。所以重点来了，第3个理论也是目前学界认为最关键的，大脑处理与记忆巩固。这才是睡眠最神奇、最不可或缺的功能。我举个例子，这就像你白天去上了一堂很难的微积分课，老师讲了一堆公式，如果那天晚上你没睡好，熬夜去夜唱，第二天起来，你可能会发现，昨天老师讲的那些东西好像一片空白，忘光光了。但如果你睡得很好，你的大脑就会在你睡着的时候，像个辛勤的档案管理员，帮你把这些新知识整理归档，从容易忘记的短期记忆区转存到可以放很久的长期记忆区，这样它才真正变成你自己的东西。科学家已经做过实验证实，如果你学了一项新技能，比如说弹吉他好了，然后整晚不睡，那你练习的效果会直接被摧毁，大打折扣。而且不只是巩固你已经学会的东西，接下来这点超级重要。经过一夜好眠，我们解决那种需要跳脱框架的复杂问题的创造力，可以提升整整3倍，3倍耶！这不是开玩笑的数字，这到底是怎么办到的？原来啊，在我们睡觉的时候，大脑就像一个非常聪明的图书馆管理员，它会把你白天学到的新资讯，那些重要的神经连结，把它们强化巩固，就像是把一本重要的书放到正确的书架上，还贴上标签。但更关键的是，它会动手修剪，它会把那些比较不重要的、比较杂乱的、用不太到的神经连结给修剪掉。这个过程一方面让你的记忆更清晰、更有效率，另一方面它清出了很多空间，让你在不同的概念之间能够建立起一些你白天清醒时想都想不到的全新的连结，而这就是创造力的来源。其实历史上很多重大的发现都是在睡梦中诞生的。像是化学家凯克勒，他一直想不通苯的分子结构，结果有一天梦到一条蛇咬住自己的尾巴，形成一个环。他一醒来，领悟了苯环的结构。所以啊，下次你遇到一个想破头都想不出来的问题时，真的不要再熬夜硬干了，去好好睡一觉，答案可能就在你的梦里等着你。好，既然我们知道睡眠这么重要，那反过来说，不睡觉的代价又是什么？接下来我们要谈的就是一个很可怕的概念，叫做睡眠债。你可以把睡眠想象成金钱，你的身体每天都需要你存入8小时。如果你今天只存了6小时，你就欠了2小时的债。而且这个债不像信用卡债可以拖一下，它会马上，而且是用非常可怕的方式来跟你讨债。我们来看看现在整个社会的睡眠状况。这张图表真的非常惊人。你看，在1950年代，我们爷爷奶奶那一辈，大部分人平均每晚都能睡到8个小时。但跳到今天，这个数字掉到只剩下6.5小时，足足少了快2个小时诶。这还是平均值哦，很多人的状况比这个更糟，特别是青少年，情况更惨。
他们的身体跟大脑都还在发育，其实需要9个小时的睡眠。但你想想看，台湾的高中生升学压力有多大？白天上课，晚上还要晚自习，去补习班，回家写作业写到半夜1、2点，早上5、6点又要起床赶去学校。平日晚上能睡到5个小时，可能就要偷笑了。这对他们正在发育的大脑来说，真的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隐形危机。除了学生，还有像老年人，他们的睡眠会变得比较片段，很难有连续完整的深度睡眠。还有轮班工作者，像是护理师、工程师、保全等等，大概占了我们工作人口的20%。他们的生理时钟跟工作时间完全是颠倒的，睡眠品质通常都极差。所以可以说，我们整个现代社会都处在一个长期集体睡眠不足的状态。那睡眠不足最直接、最立即的危险就是疲劳。你可能会觉得累了就喝杯咖啡提神嘛，没什么大不了的。但你知道吗？光是在美国，每年就有10万件高速公路的意外事故，都跟疲劳驾驶、注意力不集中有直接关系。10万件，这不是小数字。而且有个更可怕的统计，有31% 的驾驶承认，他们一生中至少有一次在开车的时候不小心睡着。这真的不是开玩笑的。当你极度疲劳的时候，你的大脑会进入一种叫做微睡眠的状态，就是你会在自己都没察觉的情况下，不由自主的睡着几秒钟。你想想看，在高速公路上时速100公里，这短短几秒钟就足以造成无法挽回的悲剧。如果你觉得车祸离你很远，那我们把层级拉高一点看看，历史上一些最惨重的灾难，像是陈诺比核灾，还有美国的挑战者号太空梭爆炸，在事后的调查报告中都指向了一个共同的可能原因，因为相关人员长期轮班，睡眠严重不足，导致他们在极度疲劳的状态下做出了致命的错误判断。你可以想象一下，在核电厂的控制室里，一个已经连续工作10几个小时，眼皮都快睁不开的工程师，他怎么可能做出100%精准的决策？所以你看，睡眠不足影响的不只是你个人的健康而已，它甚至可能引发整个社会层级的灾难。当你缺乏睡眠时，你的记忆力、你的创造力、你的判断力都会直线下降，而且你的冲动性会增加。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组合。但这还不是最糟的。我们继续看下去，睡眠不足对你身体的长期影响，就像涟漪一样，一波接着一波，慢慢侵蚀你的健康。首先是肥胖。有研究显示，如果你每晚睡不到5小时，你变胖的可能性会增加整整50%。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睡眠不足会让你体内的荷尔蒙大乱。它会释放一种叫做饥饿素的荷尔蒙，这个荷尔蒙会一直对你的大脑尖叫，我需要碳水化合物，我需要糖，所以你才会在熬夜的时候特别想吃泡面啊、咸酥鸡啊、洋芋片这种高热量的垃圾食物。同时，它还会抑制另一种叫做受体素的荷尔蒙，而受体素本来是负责告诉你我饱了，可以停了的信号。所以结果就是，你一边疯狂想吃，一边又感觉不到饱，体重自然就失控了。再来是压力，一个疲劳的人，他的压力荷尔蒙会飙高，而长期的压力会直接抑制你的免疫系统，让你变得特别容易感冒，被病毒感染。甚至有研究显示，轮班工作者的癌症罹患率也比一般人高。压力还会让你的身体释放大量的葡萄糖到血液中，长期下来，你的身体就对胰岛素不那么敏感了，这就是所谓的葡萄糖不耐，也就是第2型糖尿病的前兆。同时，你的血压会升高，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也跟着大幅增加。所以你真的不要再觉得少睡一下没关系了，它是在从根本上一步一步摧毁你的健康。好，讲了这么多睡眠不足的可怕后果，大家可能都开始有点焦虑了。别担心，接下来这部分我就是要给大家一些很实际、有科学根据的方法，帮助你夺回你的夜晚，睡个好觉。这是一张改善睡眠的处方签，非常简单，你今天晚上就可以开始照着做。第一，把你的卧室打造成一个只用来睡觉的睡眠天堂。关键字是黑暗凉爽，尽可能让房间全暗，用遮光窗帘。就算只是一点点手机充电的灯光，都会干扰你的深度睡眠。
温度稍微低一点，大概摄氏20度左右，也有助于身体进入睡眠状态。第二，睡前至少半小时要减少光线的暴露，因为光线，特别是蓝光，会抑制我们大脑分泌褪黑激素，而褪黑激素就是启动睡眠的关键。我们睡前最常做什么事？站在超亮的浴室镜子前面刷牙洗脸，对吧？这其实是睡前最糟糕的行为之一。还有，拜托，关掉你的手机、电脑、iPad， 这些荧幕发出的蓝光，根本就是睡眠的头号杀手。第三，避免太晚摄取兴奋剂，特别是咖啡因。咖啡因的半衰期很长，大概6到8小时。意思是你下午3点喝一杯咖啡，到晚上9点，你身体里还有半杯咖啡的量在作用。所以最理想的状况是，午餐之后就不要再喝咖啡或浓茶了。第四，跟晚上要避开光线正好相反，早上要多接触阳光。早晨的阳光是设定你一天生理时钟最有效的工具，所以早上起床第一件事就是去把窗帘拉开，让阳光照进来，告诉你的大脑新的一天开始咯。这些听起来都很简单，对吧？但重点在于规律，每天尽量在差不多的时间睡觉、起床，建立一个固定的睡前仪式，让你的身体和大脑知道，嘿，该休息了，这才是最重要的。除了刚刚那些技巧，我们也要来破除一些社会上常见的睡眠迷思。第一个迷思，青少年就是懒惰，整天爱赖床。错，他们真的很无辜。科学研究发现，青少年的生理时钟天生就比成年人晚大概2小时，这叫做睡眠相位延迟，所以他们晚上很难早睡，早上自然就起不来，这真的不是他们故意的。所以，与其一直骂他们懒，或许我们更应该思考的是，我们的教育体制那个超早的上学时间是不是真的有必要？第二个迷思，老年人需要的睡眠比较少。嘿，这也不对。老年人的睡眠需求并没有真的减少，只是他们的睡眠品质变差了。睡眠的结构改变，深度睡眠变少，变得比较浅，比较容易中断，比较零碎。所以他们常常觉得自己好像睡了一整晚，但还是很累，因为他们没有得到真正有效的休息。第三个迷思，这句大家一定听过，早睡早起让你健康、富有又聪明。健康跟聪明睡得好可能真的有帮助了，但富有这一点就真的不一定了。研究显示一个人的社经地位跟他习惯早起还是晚睡，也就是所谓的晨型人或夜猫子，完全没有任何关联。唯一的差别可能就像有个专家开玩笑说的，那些早起的人只是看起来比较沾沾自喜而已了啦。好，我们来到今天最后，也是我个人认为最震撼、最前沿的一个部分。过去我们大概都知道睡眠会影响身体健康，对吧？但最新的神经科学发现，睡眠跟我们的心理健康有着超乎我们想象的紧密，甚至是物理上的关联。这就是今天最关键的一个发现，请大家一定要记住，睡眠障碍和精神疾病并不是2个不相关的问题，它们在我们的大脑中存在着物理上的连结。这句话彻底改变了我们过去的看法。以前医生可能会觉得，因为你得了忧郁症，所以你才睡不着，把失眠当成一个症状。但现在我们知道，这个因果关系很可能是颠倒的，很可能是因为你的睡眠系统先出了问题，才引发了你的忧郁症。讲得更深入一点，意思就是我们大脑里负责让你正常睡眠的神经网络和负责让你维持稳定情绪、正常心理健康的神经网络是重叠的，它们共用了很多神经回路。科学家甚至发现，某些跟正常睡眠有关的基因，如果发生突变，这个人未来罹患思觉失调症这类精神疾病的风险也会大大提高。这就证明了这两者之间不是只有相关性，而是存在着真正的机制上的重叠。这个惊人的发现带来了3个非常重要的启示，可能会改变未来精神医学的样貌。第一，睡眠可以当作是一个早期预警信号。
研究发现，在很多精神疾病，像是躁郁症或忧郁症，被正式诊断出来的好几年前，患者通常早就已经出现了严重的睡眠问题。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如果我们能及早发现，并且积极介入处理这些睡眠障碍，或许就有机会预防或延缓精神疾病的发生。第二，睡眠不足会恶化精神疾病的症状，这很容易理解，它会形成一个非常可怕的恶性循环。你心情不好，所以睡不着，因为睡不着，你隔天精神更差，心情更忧郁，然后你晚上又更睡不着，这样一直循环下去，直到彻底崩溃。第三，也是最令人兴奋的一点，睡眠可以成为一种新的治疗目标。既然它们是连结在一起的，那我是不是可以反过来透过改善一个人的睡眠来治疗他的精神疾病？答案是肯定的。英国牛津大学已经有研究，他们透过一些非药物的认知行为疗法，成功的稳定了一群思觉失调症患者的睡眠。结果发现，这些患者原本很严重的多疑偏执的症状，竟然大幅减少了50%。这真的太惊人了，它为精神疾病的治疗开启了一扇全新的、充满希望的大门。好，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一，我们现在社会发动了一场对抗睡眠的战争，把睡眠视为敌人，但这完全是错误的。第二，睡眠时，你的大脑正在进行修复身体、巩固记忆，甚至提升3倍创造力的重要工作。第三，睡眠不足的代价极其巨大，从车祸、公安意外到肥胖、糖尿病、心血管疾病，甚至是精神疾病。睡眠它从来就不是一种奢侈品，它跟空气、水、食物一样，是维持你生存最基本的生理必需品。所以，下一次当你想要牺牲睡眠来换取更多时间时，请先问问自己，我牺牲的到底是什么？是健康？是创造力？还是我内心的平静？睡眠从来不是我们的敌人，而是我们最忠实的盟友。是时候结束这场战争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这一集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